今天教大家10种秘制酱料的做法，好吃又简单，最重要是自己在家做干净卫生，吃了放心。第一道，秘制牛肉酱的做法，首先准备2斤的牛肉，给它切成片后再切成条，再改刀切成小粒儿，放入水中焯水5分钟，去除血沫，捞出来清洗干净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菜籽油，菜籽油风味浓郁，做出来味道正宗又好吃。先开大火把油烧热，再放入香菜、小香葱，再来一个洋葱，香料放八角、桂皮、香叶，全部炸至金黄色，把料渣捞出来，再放入牛肉粒，把牛肉水分炸干，大概7、8分钟左右，直到颜色变深变香，像这样子就可以捞出来，放入盘中备用。再往油里面倒入蒜末、姜末、红辣椒，用菜籽油充分激发调料和辣椒的香味，才能够更好的上色。熬制30分钟以后，2大勺黄豆酱、1勺甜面酱搅拌均匀，加入牛肉粒转成小火，再熬制15分钟左右。出锅前加入2勺盐调味，适量的熟芝麻增香，再次搅拌均匀，好吃的牛肉酱就熬制好了，颜色红亮又香又辣。喜欢点赞收藏。第二道，今儿这个香菇酱你一定要关上门再做，我怕邻居闻到香味儿过来吃。洗净的西峡香菇切碎备用，油热下肉末，把肉末炒散炒变色，加1勺豆瓣酱、2勺黄豆酱，小火把酱炒香，炒出红油，下香菇，香菇要多炒一会，把水分炒出来，下姜蒜末、洋葱碎、高度酒、生抽、蚝油、白糖，在小火炒个5分钟，撒一把白芝麻，炒香炒匀就可以了。放凉后装罐中，随吃随取。第三道，自制蒜蓉辣椒酱做法，香辣适中，既能拌面又能拌饭。准备洗净的蒜子和小米椒各1斤，用刀和绞肉机把食材剁成颗粒状，2种食材剁碎后装起备用。起锅烧油，倒入生姜、洋葱、葱，炸至焦黄，捞出控油，再倒入切好的大蒜子，不停地搅拌，熬至蒜蓉微微发黄时，倒入小米椒，开小火熬至12至15分钟左右，加入40克左右盐，1点鸡精，少许的生抽，1点白糖，给它搅拌均匀，再撒上1点熟芝麻，淋上少许的高度白酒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放入冰箱冷藏，吃很久都不会坏。第四道，全家人都爱吃的花生辣椒酱，像我这样做，酥脆好吃，香辣过瘾，用它加馒头、拌米饭都特别好吃，而且放几个月都不会坏。首先，新鲜的花生米倒入开水烫个5分钟，去掉外面的这层红衣，再用刀剁碎，然后准备葱姜、香菜和洋葱丝，下锅中火炸香，炸至洋葱变黄后捞出瓢，等油稍微冷却，倒入花生碎，用小火慢慢翻炒，炒出水汽，倒入白芝麻，继续将芝麻和花生炒至微黄，再加干辣椒面、十三香和盐，将它们一起炒香，然后倒入生抽提鲜，继续翻炒个半分钟，最后淋入1点高度白酒，白酒既能增香，还可以让花生碎更加酥脆，放多久都不会回软。这样做的花生辣椒酱又香又好吃，平时不知道吃什么的一定要试试。第五道，芝麻酱您再也别买着吃了，在家做的干净又卫生，而且做法还非常的简单。今天我就把芝麻酱的制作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500克的白芝麻，用清水给它清洗干净，把锅烧干，放入控好水的白芝麻，咱们用小火慢炒，炒干水分，炒至微微的发黄，噼里啪啦的响声，用手一搓就碎了就可以了。然后倒入空盆里自然的晾凉。锅中倒入100克的食用油，下入葱段、姜片、八角、花椒粒，咱们用中小火把这些食材炸香，表面给它炸成金黄色。咱们给它捞出料渣，把油倒入空碗里，自然的晾凉备用。起锅烧油，下入100克的花生米，全程中小火慢炸，把花生米炸熟，炸至个金黄色。咱们捞出控油，把芝麻和花生倒入破壁机里，再加入晾凉的豆油，加入食盐、白糖。为了使破壁机不出现空转现象，咱们把晾凉的食用油倒里边，这时候再打就不会出现空转的情况了。尽量多打一会儿，如果干的话，用筷子搅拌一下，再打给它，打得细腻一些。打好的芝麻酱倒入无水无油的容器内，密封保存。做芝麻酱搭配一些花生米，香味会更加的浓郁，口感也会更好。无论你是吃火锅还是拌面条、拌凉菜，都非常的好吃。第六道，你肯定想不到，把黄豆放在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成一道美食。准备499克黄豆，加入冷水浸泡5个小时，泡好后的黄豆像这样个个颗粒饱满，然后控干水分倒在蒸笼上面。家里有条件的可以再来一把花生米，如果没有不放也没关系。水开上锅蒸1个小时，蒸好后用你的右手捏一捏，像这样就非常的软烂了。油热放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干辣椒，小火慢慢的把这个大料炸出香味，炸成微微发黑就可以了。然后倒入切好的葱花和姜末炒出香味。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大的鼓励和支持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大家。然后加入1勺甜面酱、
用油把甜面酱熬出酱香味。这时候黄豆也晾凉了，把晾凉的黄豆倒进锅中，调味加2勺食用盐，1勺味精，1勺鸡精，1勺白糖，最后加入点蚝油，老抽，然后开中火熬15分钟，把黄豆里面的水分熬干。这样做可以延长保质期。时间到了，关火出锅，满屋子都是浓浓的酱香味，放冰箱冷藏，吃上1年都不会坏。平时用它夹馒头拌面都特别好吃，自己做的干净又卫生。第7道，知道甜面酱是怎么做的吗？学会了，再也不用出去买了。300克清水，加3勺生抽，2勺老抽，2勺蚝油，3勺白糖，30克面粉，搅拌至无颗粒，倒入锅中煮开，不停地搅拌至粘稠状。这么多成本不到3毛钱，拌啥都好吃。如果对你有所帮助，给个小爱心吧。第8道，鲜虾酱做法。首先准备半斤的干虾，我们用凉水给它浸泡10几分钟，再准备一点需要用的食材：1斤的洋葱，我们给它剁成末；6两的嫩姜，我们给它切成末；1斤的大蒜子啊，我们给它剁成末；1斤半的小米辣，我们给它切碎备用。用凉水浸泡的虾能够很好的保持虾的香味。做这个虾酱，我们最好选用嫩姜，如果用老姜，那你的量就要减少。锅里倒入食用油，最好我们用菜籽油做。锅里下入嫩姜，再下入洋葱，把嫩姜和洋葱炸香，再下入干虾，熬出干虾的香味。要是油不够啊，中间再加一点热油，闻到干虾的香味之后，下入蒜末和小米辣，继续用中小火熬干水分后，我们下入6两的蚕豆酱，3两的黄豆酱，有条件放一点豆豉，没有的可以不放，再放上4两的生抽，来一点松鲜鲜的调味料，再来一点白糖，给它增加鲜味。用小火继续熬制一会，熬的时候用锅铲不停地搅动，防止糊底，再放上2两的高度白酒，这样不但增香，还能盛放时间更久。白酒放上之后，我们再熬个2分钟，熬到油变清之后，基本上水分就熬掉了。这时候放凉之后，我们给它放到瓶子里面，放上1年都不成问题。第9道，万能蘸料调好吃，只要记住这首诗：碗中粗细辣椒粉，葱花蒜末是基本，花椒粉面必须有，芝麻增香味才香，再加1勺小米辣，1勺热油把它炸，3勺生抽，1勺糖，2勺陈醋味悠长，1勺蚝油，半勺盐，1勺香油才解馋。学会这个调料汁，蘸的鞋底都好吃。第10道，想要火锅蘸料调好吃，其实只需记住这一步，记得点赞收藏好。1勺香油放入蒜末、蚝油、生抽、葱花、香菜、小米辣、花生碎，再加1勺芝麻酱，搅拌均匀，就是这个味。这个蘸料要收好，吃火锅时肯定少不了。